现在顶楼的风相当的大，我把我的多肉移动位置，我把多肉移到这个顶楼的角落。现在顶楼的风还是很大。来，先看我这个晚霞，我的晚霞本来它的叶片就蛮长的，那因为风太大的关系，它的叶片这样左右摇摆，被风吹得一直不断的摇摆，所以到最后就摆烂了，就只好拿剪刀把它给剪掉。有几片叶片被我剪掉，就让它慢慢消耗。然后现在把它放在这个角落的位置，希望它就不要再被风再继续吹了。是我相当喜欢的一颗晚霞。那这里是晚霞，它被风吹成怎样呢？这可以看得到它的皱褶，这边都是看得到它的皱褶。放在角落应该会改善被风吹得东倒西歪的状况吧。看得到它的叶片还在飘呢。这一颗是马库斯，你看它的叶边缘已经上颜色了哦。这是陶乐斯，他来到我的阳台并没有很久的时间，有点拉力，应该覆盆了。这一盆叫做昂斯诺，它的叶层还蛮多的，从买回来到现在蛮久的时间。不曾看过它的状态，就期待今年的秋冬，希望它给我颜色瞧瞧。这一颗是粉宝，粉宝的叶心、叶尖的部分也都出现了一些粉粉的状态。这颗叫粉宝，这个是摩西玉莲，它也是买回来就是这个颜色了，很漂亮，很出色，这颜色我很喜欢。这是女王花丽，这个状态让人家满意。这是我的基隆月。它颜色也变得相当的红。我的玫瑰之舞，这个不用说，在前阵子就已经红到这样子了，不知道怎么形容它。这是玛格丽特，我喜欢它的小飘枝，太可爱了。粉红雪特，这是我的雪天使。接着这两盆是菊梦露。雪天使和菊梦露其实我无法分别它们的外观，看起来其实十分的相像。这盆是玫瑰夫人，奥利维亚。我一直把玫瑰夫人和奥利维亚给摆在一起。好
好像慢慢可以发觉，它们两个其实就是不同的品种了。在后面这是保利安娜。保利安娜其实它的蜡质感也是蛮强的。这个是偏蝶之舞，还有一个小颗的偏蝶之舞呢。不过现在因为阴影的关系，忍不住拿起来。这个是偏蝶之舞，颜色好漂亮。接着这是糖印，两盆糖印都把它放在一块，超级红。这盆是野马冬云，这一盆是菲欧娜。接着要介绍这一车，我想介绍这一车下层的这些梦露群。你看看我的这些菊梦露，它其实它的叶子已经都有出现橘色的状态了。这一颗藏在菊梦露群里面的这颗，因为它的名字已经掉了，已经忘记它是什么品种、什么名字了。不过它的紫色状态倒是蛮漂亮的。我的拉威一直跟梦露群在一起。拉威的状态很好，它的粉层还是很厚。再给我的菊梦露，给我每一颗菊梦露一个特写。它们的叶尖全部都有红色。这个出红色状态的梦露。看它的颜色，这是我的梦露，每一颗都给它特写，不同地方买回来的梦露就有不同的样貌。这盆是雪天使，我记得这盆也是雪天使。这是在大棚里买回来的梦露，所以比较小颗。这边有9颗的梦露，9颗，然后再加上2颗的雪天使。这看起来就是比较小颗，一直在室内养护的。那你看到这其他比较大颗的梦露呢，是天生天养，就是露养的，去人家露养的多肉园去买的梦露，所以这是我相当喜爱的梦露群。顶楼的多肉就先到此告一段落，那等一下再去1楼花园看看那些刚刚换盆的多肉吧。